有口，来口，不得了，漂亮！青蛙大王米。好了，各位钓友，今天又出来钓鱼了啊！今天我们在这个有水草还有大水面这边，我们来打上几个窝子啊。这个地方环境非常不错啊，我们赶紧过来打窝。今天还是这个老坛甜薯玉米，加一点，加点那个沃团杂粮。现在这个季节有大鱼啊，加点酒米，咱们给它搅拌一下。好，就打在这个水花灯那个洞那边啊，前面。走你！再到这个前方这个四大口啊，这个地方一看就非常长鱼啊，鱼道啊，滑剑。走你！好了，半个小时不见不散。3小时一个，挑战第一个。来个什么鱼？我大妹，老家伙，乖一个接口，不得了，这个还不好拿，直接拽线吧，直接拽线。我勒个乖！今天线组稍微有点大啊，用的是3.0的7号钩。哇，乖！这个有2斤了吧，弟妹们，正可啊！好，来了，小粉大脸标。直接飞上来吧！这的。来了，这什么鱼？我去！青蛙大王米，不得了！青蛙大王米啊，乖，跟着下口。来口。什么鱼啊？这是老家伙。来口，来吐了，不得了！这什么鱼？不得了个老蛙！乖。直接黑漂，这个还好，这在嘴边上面。有口，来口，不得了，漂亮！青蛙大王米，青蛙大王米又来了啊！乖，
，nice，漂亮。好了，各位钓友，我们今天就钓到这边啊。今天这个钓了3个大扁鱼啊，还有2个昂丝啊，3个蛙腿啊，对吧？还跑了一条啊！喜欢钓鱼的朋友可以点关注、点个赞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